美国在巴基斯坦境内歼灭阿富汗塔利班头目曼苏尔，引起了外交风波。巴基斯坦星期二质疑美军的说法，强调伊斯兰堡当局至今还无法确认死者就是曼苏尔，而且再次炮轰美军在毫无预警下空袭他国领土，根本就是侵犯主权，违反国际法。白宫方面的回应非常简短，那就是根本无需通知。曼苏尔到底是生是死，再次成为谜团。美国言之凿凿确认对方丧命，但巴基斯坦却驳斥这个说法。内政部长尼萨尔认为，遗体已经烧成焦尸，难以辨认，在脱氧核糖核酸检验出炉前都无法断定对方身份，而检验结果近期就会出炉。接着，部长话锋一转，回到美巴关系最大冲突点上，那就是美军惯性不知会伊斯兰堡，就擅自在巴基斯坦境内展开空袭。八国重申，这侵犯国家主权，违反国际法，也无视联合国宪章。对于盟友责难，国务院言简意赅，表明无需知会，反指巴基斯坦收容恐怖分子。Operational security trumps a need to inform other governments where we believe that they need to do more to root out terrorists, as I said, who find safe haven on some of their territory.巴基斯坦强调，最新空袭争端将严重影响两国关系。总理谢里夫回国后将定夺下一步行动，向美方表达不满。